大家好，今天继续分享让你省钱的维修常识。您的电动车电机坏了，今天我教你在家自己换，能省1多半钱。所以说，你首先，我这是新换完的电机，你首先把你旧的电机就是5颗螺丝，这嘎一个，这嘎一个，这嘎一个，下面2个，就是这样嘛，就是这5颗螺丝拆下完之后，再把控制器的这3根象限，黄蓝绿和电机的这个3根象限，就是也是这个旧电机嘛，这3根象限拆掉，把电机的霍尔线拔断，这样啊，这个旧电机就拆下来了。把新电机上的时候也是同样的道理，怎么拆怎么上，把电机插到后桥里，然后把这5颗螺丝固定紧，然后再把这电机的3根象限和控制器的3根象限按颜色对接，最后把霍尔的这5根线给它对接上，这样啊，电机就是安装完成。咱开始试车，咱打开钥匙门，试一下子电机转不转。这是前进档，这是倒档。咱摁前进档，拧动转把，看车轮转不转。家人们看不看见？车轮现在是反转，然后再打一个倒车，咱再拧动转把，看车轮。语音播报是倒车，但是咱用的还是倒车开关，车是往前走。这种情况就说明咱后换这个电机和控制器不匹配。我教你咋办，相当简单。你在控制器上找到一个学习的线，正常啊，控制器上这个学习线都是2个颜色是白色的线，你把它对插上。这个学习线的道理，它就是让你无论说你换控制器或者是换电机，它俩不匹配，就是用这个学习线呢来调试线。你把它对插上之后，车轮有可能是反转，有可能是正转，所以说用它来调试。学习之前，咱首先打开钥匙门。打开钥匙门之后，把这个学习线呢对插，咱看车轮，原来是反转，前进变成倒退，现在让它倒退变成前进，咱重新再插一次，它是正转，让它学习半分钟，然后咱试转把，看看是不是前进就是前进，倒车就是倒车。咱断开学习线，咱们重新试一下，咱试一下前进，看看车轮，拧动转把，家人们看现在是正转，咱再打一下倒车，看车轮。家人们，这就说明咱用学习线把这个方向调过来了。家人们看明白了吗？请给个双击和关注，收藏留着有用。